下面我们学习24式太极拳第8式右揽雀尾。左揽雀尾和右揽雀尾动作相同，方向相反，但是有一个接口，我们主要讲的是接口。好，现在我来讲一下接口。我们刚才是弓步推掌弓步推掌，我们从这里。第一个这个接口很重要。第一个，我们是后坐扣脚，你看扣哪个脚？扣左脚，尽量把这个脚扣到90度，扣到左边。两个手刚才是平的对吧？按的，还是后坐扣脚，扣脚身体转身往左转。好，我们注意我们身体往左转的时候你们现在这样，先转过来看我，做好一遍，我再一个我现在反个方向你看如果我们是我反方向，大家看得清楚。如果我们是刚才左揽雀尾最后这个后坐扣脚，身体左转，我们身体左转的时候，左手跟着身体转过来了到这里，然后右手呢拉过去这有两个动作，左转，左手到这里不动，右手拉回去，拉回去以后，我们这个身体的力气在这里，我们马上移重心移到右脚，收脚抱球，这个就回到前面一个动作，收脚抱球，然后这个动作就是刚才我们的第一个动作，然后转身上步，下面是弓步右横，看动作和刚才一样了，现在是右手在前，然后转身展臂，手心对手心，下捋，看左手，右手到前面，然后转身搭手，弓步前挤，后坐翘脚，往前推按。好，右揽雀尾和左揽雀尾动作相同，方向相反，就是一个接口。我们来把这个接口来学一下。现在这样我们可以，我们往那里按套路方向，不是套路方向应该是是在这里。来，套路方向好，我们一个个动作来好，后坐扣翘脚，扣脚，好，转身，身体回转，然后我们的左脚应该是对了这里，右脚不要动右脚不动的没动，然后我们右手再拉开，因为刚才转的时候右手还拉开对，拉开好，这个时候我们的重心现在应该是在右脚，好，我们移重心移到左脚，然后收脚抱球，好，这个好，看到展臂然后回过去搭手搭在你们的右手上，好，弓步前挤，好，手穿过去，左手穿出去，后坐翘脚，把右脚翘起来，往下沉一下，弓步前推，好，停，这就是右揽雀尾我们再来一遍，因为我们大家又转过头看又做然后搞不清楚对吧？我们来这里你们就基本上听口令就可以了好，第一个动作注意好，下面注意，第一个动作后坐扣脚，扣是扣着左脚，然后右手打过去，移重心收脚抱球。注意我们身体要往右转一点，然后不会在一条直线上，身体往右转，上步右捧，把右手横在前面。好，身体往右微转，展臂，手心对手心。好，下捋，看左手，身体转过来，右手横在胸前，然后转身搭手。好，弓步前挤，两手分开穿过去，后坐翘脚，两手往前推按。好，这就是右揽雀尾。好，我们现在左揽雀尾右揽雀尾都学好了，我们把两个揽雀尾连起来这样我们按照套路的方向，我们套路的方向是在那里，我们开始把这个左右揽雀尾全部做一下，听我的口令。第一个，身体微右转，收脚抱球，然后转身上步，弓步左捧，好，做的快的地方不动然后身体微右转，手心对手心，后坐下捋，眼睛看右手，右手手心是向上，左手横在体前，左手是横在体前的，然后转身搭手搭在右手腕上，
然后右手，然后弓步前击，弓步，然后右手慢慢穿出来，分开后坐翘脚，把左脚翘起来，两手下沉往前推按，这是左篮球位，连续做，后坐扣脚，扣的是左脚，右手拉开，右手拉开，移重心移到左脚，收脚抱球，然后转身上右脚上步，弓步右捧，身体往右转，展臂，手心对手心。这个时候还没下坐，注意，这个时候还没坐，对，身体还在前面。然后伸好以后，后坐下捋，眼睛看左手，然后转身搭手，弓步前挤，两手分开，后坐翘脚，好，然后往前推按，好，很好，好停。好，我们这个做了一遍，肯定是不够的啊。这个左篮球位、右篮球位呢，你一定要把左篮球位理解透了。那么右篮球位就是一个接口的动作，学会就知道了。大家注意记住，揽球位捧、捋、挤、按。这个捧、捋、挤、按在太极拳里面是经常出现，特别是我们学习杨式太极拳，捧、捋、挤、按。这个24式太极拳呢里面呢就是和杨式一样，但是我们如果以后学85式，那个它的捧、捋、挤、按还稍微复杂一点。但是记住，我们左手往上的叫左捧，右手往上的叫右捧，两个手下去的叫捋，而这个捋记住啊，这个捋会经常出现，捋、捧、捋、挤、按。然后这个按呢，在太极拳里叫按，其实就是一个推啊，就是个推。然后下面这样，我们来把这个动作反复做几遍，把它熟练，按照套路的方向，从那里开始啊。